特别重要开发人员，然后 Visual Basic 打开来之后有没有？就类似像这样，哎，以后你可以浮在上面慢慢看。那字如果太小的话，记住从工具里面的选项，啊，工具选项里面可以撰写风格。那建议是把字稍微放大14号字好了，不然字太小看起来很不舒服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就完成了。所以记得你这边有个模组，哈，会有一个插入程序，插入程序一定游标不要放这里，因为你会发现插入程序不能 work，因为你游标没有放这一边。插入程序，那以后的话不外乎就按钮就是 sub，不外乎就自定函数就是 function，大概就这两种啦。哦，那这两种我想就可以变化出刚刚看到的，一键完成就是 sub，自定函数就 function，就这两种。好，OK，那名称的话把它打上去，门号按确定，就会出现类似像这样。那接下来要做什么事呢？基本上哈，如果你要一键完成，流程大概就是两个，一个就是你的范围，那什么范围呢？就是说你从第几列，第四列到第几列，Ctrl 向下，103列，有没有？Ctrl 向下不就是跳到103列这里吗？哈，那所以你就写一个回圈。那回圈的意思就是说我今天要重复做什么事情。那在 VBA 里面呢，这个是必要的，一定要学的啦，这个规则。不过你就把它当成是一个基本的一个哈，需要去大概也要把它记一下。那打一个 for 的意思就是说我要从 i 是这个列啦，我把它当成列，等于呢第四列到这 to 哈，空一格103。那意思就是说呢，我这个 i 里面的这个变数，它的值会是456一直到103。OK，Enter 两下，Next 是说呢哈，它第一次会先从四开始，再来 Next 下一个就第五，下一个第六，以此类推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就把程式要执行的程式写在哪里？写在 for 跟 next 中间，表示说我要重复做的事情。那以后这个 i 的值会跳，就是会跳下一列、下一列、下一列的意思了哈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第一个就要了解回圈，第二个要了解什么呢？了解就是说我们现在哈，基本上呢，在 Excel 里面不外乎就是列第几列，不外乎就是栏第几栏。那栏的叙述方法，你可以用数字，比如说一，你可以给第五栏，或者是可以给一栏。一栏的话是用文字的方式来陈述。那不过一般我们习惯会用这个一栏哈。那打的方式特别重要，我们可以使用那个哈，有一个物件名称叫做 sales，这个也是必须，因为我们将来之所以能够自动化，就是利用什么，把所有 Excel 里面的会用到的那个上面的名称哦，把它变成一个物件，然后可以利用这个物件呢去存取，动态的丢给它什么，丢给它一些变数，它就可以变。比如说我们今天的哈，一栏里面的第四列，一栏里面第五列，那这个叙述怎么做哈？刮胡给一个 i，你会刮胡之后，他会问你说，哎，你这个储存格的列号告诉我，那我给你一个 i，这个 i 的话会是第四列，对不对？逗点，他问你说啊，那你告诉我哪一栏？哦，给他叫一栏，就是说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哎，势必就是这个完换下一个，换下一个，换下一个，一直往下，对不对？那特别注意哈，后面加一个等号，那特别注意哦，输出的记得写在前面。公式或者要输出的值写在后面。那我们刚刚不是做了一个，就是说那个09有没有？那个叙述是多少？0911哈。那在 VBA 的叙述也是一样，09。不过哈，在 VBA 里面跟在资料编辑列里面最大的不一样，就是说它的 end 哈前后要加。我们刚刚是 end 直接这样加，对不对？在 VBA 里面有个规则不太一样，就是end 前后一定要加空白，end 前后一定要加空白，哦，否则会有错误。那再来的话就是说09，哎，啊，下一个是什么呢？F 栏里面的这个值，那我要把那个 F 栏里面的这个值呢放到这边来串接的话，叙述方法一样，跟这个一样，就是把这个复制贴过来改成什么？改成 F 就好了，它就会去调用什么？这个同样位置、同样列的
这个里面的值，最好把这个什么 Ctrl C 一下，然后记得 End 前后都要什么都要空白，然后把这个改成 F， 这样子的话串接嘛，哎，它就会是 0911 的。那当然哈，你不用全部打完啦，如果说你想要试试看，哎，这样的效果 O 不 OK 哈，你可以把它移过来对哈，然后再按一下上面有个执行对不对？你把它执行过，哎，你会发现 0911 出来了，有没有？它就把你。 因为我们程式还没写完呢、啊，所以你把它输出的话，它就会有一个效果出来，对不对？但是还没写完呢、啊，你会发现哦，如果都是数字啊，它0就不见了，因为它把它当数字看。所以后面我把它加一个什么？加一个 and 什么呢？串接一个 dash 的话就是一个减号，对哈。那如果你再加一个这个的话，再移到旁边试试看，直接执行，上面有个执行，对不对？或按 F5 哈、哦，哎，有没有 091 dash？ 哎，那后面的话方法都一样啊，所以哈、哦，我们就是跟刚刚一样 ，and， 然后刚刚不是用 test 对不对？不过那个 test 函数哈、哦，在VBA 里面不是叫做 test， 它叫做 format， 所以哈、哦，我们用的函数叫 format，format 什么呢？告诉他说我要放的是在我的值哈、哦，有没有看一下？ 居然对不对？哎，所以居然怎么叙述？很简单，把这个复制一下，贴到这个里面，然后把这边改成什么？改成 G， 也就是说我要调用的是这个里面的东西。后面逗点一样哈 ，format 成 000， 再一个后刮弧。好了，再试一下，直接执行看看 O 不 OK？ 哎嘛，080出来了。再来后面的话呢哈，当然你不用再重写了嘛，反正聪明的话。 就是直接怎么样，把这边其实包含空白了哈、哦，把它复制一下，再贴到哪里呢？贴到后面。哎，那这边改成什么 ？H， 有没有？好，啊，再试一下哦，看看 O 不 OK， 直接执行出来了 ，OK 哈、哦，应该知道我在做什么了。好、哦，啊，只是说呢，它其实跟刚刚那个在资料编辑里面做的方式很像。 但是会有点几个地方有的差别哦。第一个就是说，我们如何去调用，就是里面的储存格的值，我们一般是用什么？以这个当程式，比如输出写在前面，输出写在这里，依然我要输出到哪里？输出到这里依然。然后呢，09要 F， 所以这边的话呢，哈， 把这边改 F， dash， 把刚刚的 test 改成 format， 哦，啊，后面都一样哦，啊，请各位先稍微试一下。 不过做完哈，你总不可能说以后哈执行，假设啦哦，你因为每次都在这边执行，那不很麻烦吗哈？所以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把它变成按钮？好，啊，另外就是说，哎，执行完呢，突然你想说，老师，那我想要来一个清除啊，那清除要怎么写？很简单，把这一段的嘛复制贴上，那名称不能一样，请你把它改成清除。 然后后面的话哈，因为输出什么？输出没有，输出没有的话哈，特别注意哦，不能这样空下来，必须给它没有。没有的意思在，不管是在那个 Excel 里面 ，Excel 里面也好，或是在 VBA 一样，有没有？还记得吗？双引号两个，这个表示什么？空字串，就是不要有任何东西，啊，就是清除的意思。所以如果说我今天哈。 要再做一个清除，把后面的公式改成这样子来试一下哈，所以这样子按下清除，哎，不见了，有没有？再输出，再清除，哎，这样就有感觉了，好、哦、，OK， 可是呢，但是毕竟哈、哦，在这边玩好像没有在这边用的感觉更好，所以怎么样把这边按下去？ 清除做按钮哦，等一下再来看好了。其实你做完之后，但没有几行啦。不过以后哈、哦，我们所有 VBA 都是从类似这样衍生出来的，好，所以今天的部分这个地方哈、哦，蛮重要的，来试一下好了哈、哦。那完成的画面哈、哦，在云端在讲义上面都有。另外，如果说你实在打字慢的同学，或者你一直打错啊、哦，没关系，云端上面有程式码，但是我建议是最后啦，你实在是不得已的话哈、哦，再用复制贴上，好，不然的话可以自己打打看，体验一下哈、哦。